这研究指出讲，若是外来种哦，无伫前5档的黄金期来消灭，就真歹断根咯。报告嘛指出讲，伫南投草屯发现的海象池，就因为是真早发现哦，所以有机会来真早全球头一个有法度断根的外来种的案例。天高地的疫情严峻，今年已经累积超过4000例。而南部主要是透过埃及斑纹来探病毒，埃及斑纹就是外来入侵种。搁伫水面上看起来青冷冷的布地莲，是巴西来外来入侵种，压缩原生食物的成长。IPBES 4号公布上新外来入侵种评估报告，呼吁全球正视外来入侵种带来正大危害。一旦建立可繁殖的族群，基本上非常的难移除。外来入侵生物会传播疾病。威胁原生种，甚至是造成死亡，但防治成本非常高，必须要把握5年黄金期。南投草屯2019年发现海洲池入侵，为南美洲来伊会食本土的四脚，毒线会互小动物死亡。好在在东华副教授杨义如研究团队2-3年来，号召规千人厝的志工来移除，为逐个月150只降到80只以下。少部分的个体还是有繁殖了哈，所以我们今年还是不能根除。可是如果再给我3年的话，我希望它可能会成为世界上第一个根除海蟾蜍的案例，有可能。学者指出，国内大约有243种入侵的生物，和农业部公告优先防治长期管理，监测有21种，包括小花曼泽兰、红火鱼、动食物、哺乳爬虫类拢有。上新国际报告显示，全球入侵外来种造成60%的物种灭绝，支出达到4230亿美金。建议全球应该拍拼2030年减少50%外来入侵种。记者林俊丹、张辉台北报道。